中国国产大飞机 C919 会在全球市场击败美国的波音737和法国的空中巴士 A320 吗？9月19号，这个南航大概对919故意选这一天，南航的 CZ3539 航班呢，从广州飞到上海，这是国产大飞机 C919 商业首航，而接着国航、东航、南航都已经将 C919 投入了商业营运，中国人终于坐上了自己国产大飞机。那么同时呢，中国商飞呢一架这个 C919 首次飞抵拉萨，它将开展一个高原运行关键系统的研发试飞。大家知道是高原，不是高原哦，是比高原还要高，叫高原研究试飞。还有呢，高原机场适应性检查。为了后续要满足呢高原航线运行需求和高原型客机研发呢奠定基础。所以我们可以知道呢，中国呢商用飞机有限公司呢，它是呢不断的往前进步，不断的挑战了一些高难度。好了，那么这个 C919 到底怎么样呢？我们来看看，就是美国 CNN 驻华记者史蒂芬，他呢在实际搭乘从北京飞往上海的这个 C919 以后呢，他就撰文赞美C919 他分析说 C919 的客舱内部设计与空 A320 十分相似，但是呢座位空间宽敞程度超过美国的头等舱，那么它的厕所也比空中巴士 A320 呢或者美国波音737呢更加宽敞。新华网也报道说 C919 中间座椅的宽度为 18.5 英寸，比这个波音呢跟空巴呢单通道飞机的座椅呢宽了 0.5 英寸，有效改善了以往最不受欢迎的中间座位的舒适度。我们知道那个飞机3个人的时候，一个靠窗一个靠走道，中间那个位置通常人家最不喜欢坐，而我就最怕碰到中间位置，因为我坐中间位置我这么胖，一弄我旁边2个人都看看我皱着眉头我不舒服，2个人都不舒服。但是呢多了 0.5 英寸呢就改善了这个舒适度。C919 呢还采用了新型空气分配系统，跟传统飞机相比座舱内的空气新鲜度提高了 20%， 乘客舒适满意度呢提升了将近 90%。 其实早在2009年这个亚洲航展负责设计 C919 的中国商用飞机有限公司市场营销部长陈进他就明确表示 C919 的这个优势在哪里，在于更便宜、更舒适、更省油。 C919 在设计阶段就已经锁定了目标，就是要比波音737和空巴 A320 节省 15% 的燃料，碳排放量呢要减低呢 50%， 座位会更宽敞。现在证明 C919 已经完全达到了当初呢要更便宜、更舒适、更省油呢这个设计目标。那么国际专家呢，他们就最近在评论说，中国制造能造让人惊艳的飞机，也会造让人惊艳的海上邮轮、潜水器等等的。所谓中国制造呢，好像就是一个品质优良的保证。那么呢，他们就注意到，就说中国为什么会这样呢？第一个，因为中国有年轻化团队，年轻团队表示什么？表示他们有今天的实力，更有未来的潜力。还有一个什么？他们会不断有吸收新的观念。第二个就是什么？现代化考量。那么现在这个时代，好比说大家要省油，大家要减碳，中国制造呢，它会有现代化这些考量。另外，它说一个科学化的架构。什么叫科学化架构呢？你就像它要飞机那个省油，那省油当然你这个飞机呢，有些呢不该重的地方就要让它轻一点所以你要注意到，像 C919 呢，它采有些复合材料呢，它是会减轻重量，它就省油嘛。那另外呢，整个飞机舱跟这边呢，整个呢一个角度，它的角度顺的话呢，会就节省了很多这个能量，飞行呢效能提高。所以呢，这都是科学化架构呢去做。另外还讲人性化设计，就是方便。讲句实在话，它的这个厕所比波音跟空中巴士 A320 要好，那干净嘛，人要方便嘛，对不对尤其像我这种体型呢，更需要设计比较宽敞、比较方便的。所以它有人性，就像最近这个在外面展的中国电车，大家感觉这里面的设计怎么利用的空间利用的那么巧，然后呢这个位置那么舒适，给人家感觉那么优雅、那么适用，
这个就是什么人性化设计。所以呢，会觉得中国制造呢，它通常呢，它会有这样的一个情形。相对于这个 C919 的成功啊，波音公司呢，最近啊，可以说是非常不顺，它的丑事啊，一件接一件。意大利的检察官呢，近日呢，针对波音公司旗下787梦幻客机啊，它里面的瑕疵零件事件，7名个人以及2家分包商涉嫌诈欺。这些意大利厂商被控了嘛？他用价格低廉、不合规的这个钛和铝制作波音787的飞机零件，危险不危险啊？你碰到一整个剧烈的时候，可能里面会嘎嘎嘎会开始分裂解散的。那另外呢，同一个时间呢，美国国家运输安全委员会也发布了一个紧急的安全建议。他说了，波音737系列的机型呢，可能会出现了方向舵控制系统在这个左右转时会卡住。飞行员在飞机的时候，这个方向舵在转的时候一下卡了，要转不能转，这多危险啊！你敢做吗？所以呢，这个时候就有人就提出来了，就说 C919 会不会在全球市场呢，将来击败了波音737呢和空中巴士 A320 呢？但是在飞机上，我的感觉不要出事。那飞机出事哈，那几乎是全机都罹难了。所以呢，我们也希望呢，波音公司呢，法国的空中巴士呢，大家加油！中国呢，愿意与他们呢公平合理的竞争，不但改善了整个世界上呢飞机的安全以及方便舒适。那么至于呢市场怎么样呢，就让市场去决定。我们也不强占别人的市场，但是呢，我们也让市场上买到我们 C919 的这些乘客呢，永远会感觉满意，乘客会觉得安全舒适。